Hello， 大家好，经济学小白又来了。2024年开年忙到3月份，首先对等我视频的朋友说一声抱歉，由于我在运营一家新的公司，最近有点忙。不过我最喜爱的宏观经济学一直没有丢，再忙也要学习。今天我就来聊一聊美国央行印钱是否会导致通货膨胀。经常听到一种说法，说美国必须还债，否则就会破产。主流媒体和大学做类似的报道几十年，这是没有正确理解货币系统的运作方式。经济世界里有2种不同的系统，金融经济和实体经济。金融经济是指股票、保险和债券，实体经济是指食品、日用品、房价和工资等。我们需要理解哪一些是生活中的价格通胀，哪一些是资产价格的上涨。金融经济的钱来自于央行。举例，央行做 QE， 央行从商业银行买入 bond， 给银行 bank reserves。我们来看央行的资产负债表的 assets 栏 bond 在增加， liability 栏是 bank reserve 增加。商业银行的 assets 栏是 bond 卖掉了，变成了 bank reserves。assets 栏下的总金额并没有变，只是 bond 变成了 reserves。bank reserve 是什么呢？是金融资产。大家要注意，对普通人来说它不是钱，只是对银行来说是钱。银行有再多的 reserve 也不能借出去。来看这一张图，是日本在90年代开始做 QE， 红色的线代表 reserves 呈双倍的增长，蓝色代表银行的存款，同期缩减了 25%， 这说明央行印钱，商业银行反而会减少贷款，是通缩的。央行印钱同商业银行是否放贷是没有关系的。商业银行放款是有自己的要求，看以下几点：借款人的偿还能力、利率的高低、贷款金额的大小。央行印钱给商业银行输送 reserves 是加强银行间的流动性，给金融市场减少压力，稳定石油和 repo market。有机会我会详细讲解什么是 repo market。 但是金融市场里的钱是不会进入实体经济的。那么是谁创造了实体经济的钱呢？是政府发行财政赤字和银行放贷增加时，就会增加实体经济的钱。当银行放款时，个人的银行存款的 assets 栏是凭空增加了存款，你的 liability 栏是凭空增加了新的贷款。你的贷款是未来要还的债。当银行信贷扩张时，会增加新的贷款，进入了实体经济。个人会用借来的钱买房、买车、旅游等等。政府的财政赤字也是注入钱到了实体经济。如果政府的开销超过了税收，就叫财政赤字，比如各种补贴、福利。财政部有一个账户叫做 TGA account， 全称 Treasury General Account。当财政部发行国债，央行会凭空印钱买入国债，再将钱汇入商业银行，银行存款增加，个人的存款也会增加，负债并没有增加，是净资产的增加。在疫情期间，政府寄给大家的支票就是政府的福利，是不用还的，造成了2022年通货膨胀到 9.2%。 当政府的财政赤字增加，减税时，个人和公司消费就会增加，银行放款时，个人的存款会增加。现在我们清楚了吧？总结一下，央行印钱是对金融市场输入流动性，不会引发通货膨胀。比如 QE， 国家负清债就会破产的观点是错误的。理解了钱对投资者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你不会因为央行做 QE 降息，认为股市、房市会涨而盲目投资。你会有意识地看政府出台的政策是否增加了财政赤字，还会注意到银行的信贷动向是扩张还是缩减，来制定自己的投资计划。最后以 Milton Friedman 的话收尾：削减政府开销和政府对经济的干预几乎肯定会带来对大多数人的即时收益，对少数人的短期痛苦，以及对所有人的长期收益。
谢谢大家关注经济学小白，我们下一期再见。YouTube 搜索经济学小白。